可爱的鸡鸡。骨脸，快丢啊，快点儿！好，准备好了，辛克。丢喽！快去咬回来！去咬回来呀，辛克，去咬回来！辛克，还不把飞盘咬回来，愣着做什么呢？这只大笨狗教了这么久都还不会啊！该狗做的事情都让我做呀。狗还没学会，当然由你代替了。林克，准备！辛克，快去咬回来！哎呀，辛克，快去咬回来！大笨狗！这是谁家的狗狗啊？吉吉，快还给主人！吉吉，这小狗是你们的？这是我们家的吉吉，很聪明的，是经过特殊训练的。什么？你们会训练小狗？我们的吉吉还会算算数呢。算算数不可能吧？吉吉，1加2等于几？哇，真的耶！吉吉，2加2是多少呢？啊？切，只不过是算算数，我们的辛克也会。辛克，1加1等于几呀？真是个哈巴狗，真笨啊！是那种喜欢吃便便的狗吗？这让我丢脸！辛克，给他们证明你不是那种吃便便的笨狗吧。如果你听话回去，我就给你吃你最喜欢吃的骨头。对，答对了，辛克，2加3是多少呢？哇，辛克不知道行不行啊？辛克。哇塞！辛克，别再叫了，还是不行啊！我就是笨狗啊，一人也吃了就开始叫个不停了。还不给我闭嘴，你这个笨狗狗！笨狗狗还是听得懂的，还不算很笨呢。一下又丢脸了。好吧，如果你们家的吉吉能回答上我问的问题，就算他聪明。我们家的吉吉才不会像你们家辛克那么笨呢。从1个里拿出了3个是多少啊？嘿嘿嘿，你看，答不出来了吧？笨狗，笨狗，笨狗！
嘿嘿嘿嘿嘿！为什么咬我的脚呀？吉吉不要，快松开！坏狗狗为什么咬我的脚？坏狗狗！是教这种莫名其妙的问题呢。从一个里怎么拿出3个呀？为什么一个里不能拿出3个？嗯？你是不是好想被咬啊？难道真不行吗？我们去街上玩吧，和笨狗狗玩会被传染的。呀，跑啊跑啊，好棒哦！吉米坐在小狗狗身上，看起来好有意思啊。星哥，你应该没问题吧？姑娘，你要干什么呀？星哥，你给我站住！这只笨狗，逃的倒是挺快的。咕哩，对小动物不能这么凶的。所以星哥才不回来吗？这么虐待，就算是我也不会回来了。不能就这么坐着，我要去找一找。星哥！哇，星哥回来了！星哥，有什么东西回来了？星哥怎么带回来一个袋子啊？带来了很多吃的。哎呀，星哥太棒了！星哥，你太机灵了，为了主人还弄来了吃的。吉米，看到了吧？我的星哥厉害吧？吉米，你也吃一个吧？啊？我不吃，我才不稀罕你的臭苹果呢！不吃拉倒，很好吃哦。那些偷来的杂物你自己吃吧。偷来的杂物？难道你以为会是用钱买来的吗？哼，像主人一样偷东西挺拿手的嘛。星哥，这些东西是偷来的吗？偷来的。你们这些家伙竟然让狗狗碰我的东西！哪里跑？吃了多少就挨多少揍吧！我只吃了1个。狐狸他们这回真惨了。但是辛克从哪里学来的偷东西呢？狗狗都是像自己的主人呢。是啊，所以我们的吉吉像我，不但聪明，还很善良哦。那当然了。